So we're here with Lin Fei-fan, one of the leaders of the Sunflower Movement, and he's in Vancouver, arrived in North America a couple of days ago, and he's on a tour of North America visiting different cities. So tell us, where are you going and who will be speaking to? Okay. 我们接下来会到 San Francisco， 然后会到 Detroit， 然后到 DC、 Boston 跟 New York， 所以我们大概会到这几个城市去跟这边的那几个城市的台湾乡亲，还有一些台湾留学生，然后可能会拜会一些当地的国会的议员，然后还有这个美国国务院的政府部门。对，所以我们大概的整个参访行程大概有这些。Okay. And since that time, your lives have been so busy. What's it been like for you? 我觉得因为其实我们参与运动的过程当中，其实这几年下来都是这么忙碌啦。其实也不是因为说整个太阳花运动而变得特别忙碌，但有一些这个困扰有增加，就是说工作量变得很大。但是其实实际上整个社会运动的参与的过程当中，是这六年来我觉得我们的付出的时间跟心力其实都相当的多。那所以这六年下来，我是觉得其实状况都差不多，就是没有什么自己的私人生活，所以其实我们。 我们算是蛮忙碌的这样，对，那我觉得现在我们工作还没有完成啊，就是说未来还有一段时间必须要花更多的心力去处理关于两岸之间的问题，甚至说台湾国内政治的一些改变，对，那包含说我们最近提出来的新的诉求是，其实是要去补正公民投票法，那同时还要提出在运动过程当中提出的公民宪政会议，那就是当时候在运动过程当中希望能够推动宪法修正跟修改的这样一个改革。 Okay, so going from this point going forward, what can Taiwanese North Americans do to kind of help continue the movement? 我觉得因为其实包含昨天晚上，其实有很多长辈问到这个问题，说到底海外的乡亲能够做一些什么事情。那其实我觉得我们现在在做的事情是相当比较容易参与的事情，就是它的介入的门槛或参与的门槛其实并不是那么高，就是你只需要透过签这个公投法的公投联署书，然后尽可能去邀请你身旁的这些亲朋好友，不管是在海外的还是在国在台湾国内的这些亲朋好友，大家一起来签这个公投法修法的这个公投联署，其实都是一个很有利的行动。 对，但是同时，大家可能比较关注的一个问题是说，大家有些人可能没有那个时间、心力去参与，实际参与一场运动，或者说在发起什么样的行动，他们比较希望能够用捐款的方式来支持我们，特别是海外的很多乡亲。但对我们而言，我们其实在这边要表达我们感谢之意，就是说，其实事实上我们来这一趟来北美，并不是为了募款，那我们也不希望再动用到这么多北美乡亲的这些资源，因为说实在，北美的乡亲们。 其实从过去民主化运动过程当中，这二十几年来，已经资助了非常多台湾的政治运动跟社会运动。对，那所以其实我们并特别希望说我们再一次就是耗费大家的资源，所以我们希望说，在海外的乡亲他们能够做一些简单的很简单的形式，你只要邀请身旁的亲朋好友就可以共同来签署。那同时我们也希望说他们能够更多鼓励一下他们年轻的下一代，就是第二台美人第二代第三代能够更关注台湾现在正在发展的一些政治局势。So far, how do you like it? How do you like Vancouver? 我觉得温哥华很棒啊，就是说这边的乡亲，其实我觉得大家都很热情，然后特别是说因为这边的生活环境可能也蛮舒适的，然后我觉得这几年下来，其实看到非常多在美国或在加拿大的这些海外的同乡，那我看到他们其实，我觉得他们是一群很有能量的人，那当然他们很多人离开台湾的原因是因为对台湾的政治有一些失望，对，那其实我还是想要再鼓励他们，是说其实不要对台湾的政治这么快抱持这个放弃的态度，或者说觉得很失望，其实如果真的严格回头过去看大家过去所做的一切，我相信那个历程慢慢的一步一步的检视，我们可以发现说过去大家所做的东西是有累积的，并不是没有累积，那一直累积到现在才我们今天大家这些年轻人站出来参与这些运动，那所以我觉得大家的行动其实都是累积很久，然后甚至说在对我们这一代是有很深的影响，所以我觉得大家不要放弃希望，我们
Like, do you find that your, how's your life now? Do you find that you kind of lost some privacy? Yeah, 这是，当然隐私的部分是一个
就是等于我们都是失去一些自由了，就是我们在外面其实说实在受到大家的关注跟大家的鼓励其实相当多，但同时随之而来其实我觉得那是某种程度上是一种责任，就是说大家对你的期待越来越高，所以你背负的这些责任也相对的比较沉重一点。对，但我觉得说实在我觉得这当然有几个层面，一个是说运动过程当中其实真正付出心力的不止我，也不止陈伟霆，其实不只是少数的个人，说实在有相当多的朋友，包括我们今天来的很多位朋友，他们其实在媒体上面并不是那么直接被看见。对，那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运动的成功跟受到关注不应该只是集中在我或是少数的个人身上，其实某种程度上应该要花更多的时间心力在关注他们这些人底层年轻人做了哪些事情。对，那这是我必须强调的一点。那当然就我们个人而言，随之而来的一股责任啊，就是我们可能还是要继续下去，所以我们也没有办法说就是这些事情就离开不管了，然后我们就对就好像 quit 放弃这样，所以我觉得我们只能够持续下去这样。 OK, and so for you, what this is like a final, what's next for you, what do you see in your personal future? 我自己个人我现在还是学生啊，然后硕士论文还没有写完，所以我还必须要先完成我的学业，然后我还有兵役的问题，我还要当兵。对，所以当完兵之后，我当然短期内的规划希望能够再继续念书啦，还是希望能够再继续把学位完成。对，那他可能会花个几年的时间，那我想因为我自己也需要一些时间沉淀一下这几年下来运动参与的经验，稍微做个爬书，那大概是这个样子。那比较远一点的规划，说实在现在还没有那么快能够决定这样。Okay, so thanks. Anything else? No, it's okay. Okay, thanks. Okay, 谢谢。